2001年7月16号凌晨3点25分，陕西省榆林市马房村突然发生了巨大的爆炸，爆炸所产生的火焰高达了数十米，卷起的烟尘、沙土更是覆盖了整个村庄，地面炸裂，房屋倒塌。爆炸中心形成了一个长27米、宽3.6米的深坑。由于爆炸发生在凌晨，人们熟睡的时间，300多个村民被压在了废墟之中。一时间，现场哭嚎不断，惨不忍睹。消防、120、公安火速赶到，展开救援。一具具被炸得血肉模糊的尸体从废墟里被抬了出来。据统计，有83人在这场特大爆炸案中丧命，98人受伤。位于爆炸点的一家6口更是被炸得尸骨全无。这起爆炸案也是新中国成立以来仅次于石家庄市爆炸案的又一起特大爆炸案。由于案情重大，此案不仅在国内引起了哗然，甚至还惊动了美国的中情局。那么这起爆炸案到底是如何发生的？这究竟是一场意外，还是人为策划的阴谋呢？接下来咱们就来详细的聊聊这起震惊中外的特大爆炸案。案件发生在陕西省横山县马房村。2001年7月16日傍晚，天刚一擦黑，劳累了一天的村民们就早早的进入到了梦乡。然而令谁也没想到的是，一场灾难竟会从天而降。凌晨3点25分，随着一声巨响，村庄中心升起了一条巨大的火龙，高达数十米，卷起的烟土沙尘笼罩了整个村庄。这突如其来的灾难吓坏了村民，一时间哭声、喊声、呻吟声以及家禽的嘶叫声连成了一片。据调查，爆炸中心位于村民马世贵的家中，形成了一个长27米、宽3.6米的大坑，坑底炸出的地下水就有1米多深，最深处距炸坑边沿达到了25米，把马世贵的窑房院落炸的是无影无踪。爆炸形成的冲击波把周围1里多的树木花草全部冲倒，炸伤炸死的猪、狗、羊、鸭等家禽更是不计其数。整个村庄瓦砾遍地，一片狼藉，其中71户311间房屋损毁严重，21户81间房屋全部炸塌。由于爆炸正好发生在半夜时分，300多熟睡的村民被掩埋在了废墟之中，更有10多名村民被炸得粉身碎骨，血肉横飞，其头颅、手、脚等组织被炸飞在了数百米开外的地方，有的抛在路边，有的挂在了树上。可以说当时的场景宛如人间炼狱。如此严重的爆炸，别说是榆林市，哪怕是陕西省乃至中央都为之震动。省市县3级公安机关的领导以及干警迅速赶到现场，而一具具被炸得血肉模糊的尸体也从废墟中被抬了出来。有些村民被炸断了手臂、大腿，痛苦地呻吟着；还有些村民被压在废墟下，奄奄一息。一名头发花白的老人守在一具小女孩的尸体旁，老人名叫于海战，他昨晚因为在地里守寡，因此侥幸逃过了一劫。然而当他匆匆赶回村子的时候，却发现自己的亲人全部被埋在了废墟当中。而在老人不远处，有一名男子正疯狂地扒拉着被炸毁的房屋。这个人名叫马墩墩，他的父母、妻子、2个孩子、弟弟、弟媳、侄子，一家8口全部被埋在了废墟之下。而昨晚马墩墩因为去田里浇水，又侥幸捡回了一条命，但是他的家人却是永远的离开了。村民于某的儿子被炸死，女儿被炸成重伤。此外还有很多村民永远的失去了自己的亲人，甚至有的村民全家都在这次爆炸中
丧生了。经过救援的初步统计，这次灾难共造成了83人死亡，98人受伤，311间房屋严重受损，直接损失高达了562万元。那么是什么原因造成的这场灾难呢？警方一时间也是百思不得其解。因为马房村本来是陕北高原的一个偏僻的小山村，种植优质水稻为村里的主要产业。这里山清水秀，风景优美，号称是衡山第一村。那么这样一个农业村，怎么会发生如此之大的爆炸案呢？陕西省的专家经过分析，很快在现场发现了硝铵炸药的痕迹，而且爆炸当量相当可观，至少得有30吨。那么这么一个小村子，又怎么会有数量如此巨大的炸药呢？经过多方的走访调查后，警方了解到一个可怕的事实：由于榆林市有很多煤矿、金矿，这些企业都需要大量的炸药，但走正规程序得到炸药是有限的。于是早在10年前，马房村的村民就从中看到了商机，那就是制造土炸药。土制硝铵炸药技术很简单，只需要用硝酸铵化肥配合其他几种常见的化学物品加热拌匀即可。在当年，国家还没有管制硝酸铵化肥，土制炸药不缺乏原料。根据衡山县的调查，马房村大部分村民都在搞土制炸药，其中还有几家发展的是相当大的规模，雇佣了10多个工人大量制造。一时间，马房村的土制炸药充斥着榆林市，甚至还卖到了外省。不过后来国家禁止生产土炸药，衡山县也就开始关停炸药作坊。作坊虽然关闭了，但炸药却没有收缴的多少。难道说是村民藏起的炸药引发了这场灾难？于是警方立即开始调查马世贵的背景。但是没想到的是村民们都一致的咬定马世贵从来没有搞过土炸药。既然马世贵没搞过炸药，为什么爆炸中心会是马世贵家呢？就在警方百思不得其解的时候，又有村民向警方提供了一条重要线索。据村民透露，马世贵和他的老婆感情很不好，两个人3天2头吵架，甚至还打在了一起。而马世贵曾经扬言迟早要杀死这个恶婆娘。那么会不会是马世贵从别的地方搞到炸药，把老婆和孩子都活活炸死，然后自己逃走了呢？可另一个问题又来了，杀害一家需要用到这么多的炸药吗？难道是他在引爆之后没注意，把村里其他炸药也给点燃了？分析到这儿警方得到了2种可能：一是炸药属于自然爆炸，二就是马世贵放炸药炸死了妻儿，然后逃走了。面对2种可能，榆林市警方则更倾向于后者，因为这样的话可就是刑事案件，不是责任事故了，他们的压力也就减小了很多。但由于现场的尸体早就被炸成了碎片，无法查证马世贵是已经死于爆炸，还是引爆炸药后已经逃跑了。所以警方抱着马世贵还活着的心态开始追击马世贵，但是人海茫茫，想要找到他并不容易。与此同时呢，此案也引起了全国媒体的关注，甚至海外媒体也在大肆的宣传，据说曾轰动了美国的中情局。因为榆林市的军事地位也是非常重要，部署了很多军队，所以美国中情局怀疑应该是解放军发射的某个导弹脱离了目标，不小心坠毁所导致的。总之一时间各种谣言满天飞，陕西警方也是迟迟不能给出结论。在这种背景下，公安部自然是坐不住的，他们火速派出了由20多名刑侦专家、技术专家组成的工作组前往调查。专家还是专家，很快他们就有了重大发现。首先，他们通过调查发现，马世贵虽不制作土炸药，但他的哥哥马耀奇却有一个不小的作坊，因此也不排除他会把30吨炸药藏在弟弟家的
地窖之中。其次，通过反复的勘察，专家们认为炸药库自然爆炸的可能性不大，因为马坊村的炸药垛房虽然都是土制炸药，但好歹也搞了10几年，水平也算是很高的了。这种土制硝铵炸药和真正的硝铵炸药相差并不大，安全性是比较强的，应该是不会自然爆炸。另外，储存炸药的地窖原本是用来存放农作物的，空气湿度比较大，有时候甚至还会积水。在这样的条件下，别说是点燃炸药了，就算是点一把火，它都不一定会爆炸。因此专家推断炸药极有可能是由雷管点燃的，因为只有这样才会有这么可怕的瞬间爆炸力。最后，通过清理马世贵家附近的人体残渣，专家发现这些残骸是属于6个人的，而其中之一就属于马世贵。也就是说，马世贵一家6口全部死于爆炸，也就排除了马世贵作案的可能。凶手不是马世贵，那么是不是存放炸药的马世贵的哥哥马耀奇呢？据村民们反映，爆炸案发生后，马耀奇曾到医院探望过受伤的村民，不过他很快就离开了医院，直到现在人也没有出现过。调查组在马耀奇的家里并未能发现他的踪迹。难道说凶手真的是马耀奇？警方立即发出了通缉令，对马耀奇展开了通缉。但让他没想到的是通缉令发出后仅仅1天，马耀奇就来自首了。马耀奇交代，地窖里的30吨炸药的确是他放到弟弟家中的，谁知刚放2天就发生了爆炸，不仅弟弟一家被炸死，村里还伤亡了上百人。马耀奇怕担责任，因此连夜逃跑了。但是看到警方的通缉令后，他知道自己插翅难逃，所以才来自首。当民检询问他是不是他故意将炸药放在弟弟马世贵家要杀他，马耀奇听到这儿大喊冤枉。他说那是自己的亲弟弟，他怎么可能会故意杀害他呢？况且即便是杀，他也不会用自己的炸药，而且一点就是30吨。随后经过警方调查，发现兄弟俩没有任何矛盾，而更重要的是哥哥马耀奇家距离爆炸点并不远。换句话说，马耀奇即便是要暗算弟弟，也绝对没有胆量在自家附近点燃30吨的炸药。因此马耀奇的嫌疑也被排除了。那么凶手究竟是谁呢？专家推测这个凶手和马耀奇或他的弟弟应该有着深仇大恨，同时对村民们也有着严重的不满。经过专家的提醒，马耀奇很快想到一个人，他就是本村的村民马红清。这个马红清曾和这个马耀奇一起做过炸药生意，但他这个人极度贪财，没有诚信，还通过欺诈、谎报等手段从马耀奇的手中骗走了10多万元。而炸药垛房被警察清查时，马红清不慎被警方抓捕，但是他却金蝉脱壳，把责任全部推给了马耀奇，这也导致警方拘留了他10多天。也正是因此两人彻底决裂，开始各搞各的。但由于客户资源都被马耀奇掌握着，因此马红清无法再做炸药生意，被迫转行开了家石料厂。但因为马红清人品极差，没信誉，再加上也不善经营，石料厂不仅没赚到钱，还欠下了10多万的外债，债主们是天天上门催债。而马红清非但不从自身身上找原因，反而迁怒于马耀奇，认为一定是他在背后搞鬼，多次扬言要收拾他。同时马红清还经常向村民们借钱用于还债，可惜又从来都不还。久而久之，村里人也大多不愿意跟他来往。马红清因此对村民也都是非常的怨恨。另外还有一位村民回忆，案发前曾经看到马红清在深夜偷偷摸摸的走到了马世贵家附近，手里还拿了一个包。调查至此马红清就有了重大的作案嫌疑。警方立即对马红清家进行搜查。这一搜查不要紧，果然发现了雷管
等引爆装置。不过马红清却早已不见踪影，警方也立即发出了通缉令，对马红清进行缉捕。2周后，马红清在乌海市被捕。到案后，马红清仍然试图狡辩，认为警方空口无凭，没法给他定罪。直到警方拿出了证据摆在他面前，马红清才放弃体慨，交代了自己的罪行。据马红清交代，他一直想要报复马耀奇，但是苦于一直没有机会。而在案发几天前，他发现马耀奇将30吨炸药转移到了弟弟家的地窖里，他感觉机会来了，决定引爆炸药。一来可以炸死马耀奇的弟弟马世贵全家，让马耀奇痛不欲生；二来可以炸毁马耀奇的30多吨炸药，让他彻底破产；三来也可以炸毁半个村子，借机报复那些不理他的村民。而最重要的是，30吨炸药爆炸后，一切将化为乌有，警方也根本无法追踪到他。警方找不到凶手，为了息事宁人，肯定就会以炸药自然爆炸而结案，从而把私藏炸药的马耀奇抓住。所以在马红清看来这是一举3得的好事。于是2001年7月16日凌晨，他携带有导火索和雷管组成的引爆装置，偷偷的来到了马耀奇存放炸药的地窖后面，把引爆装置点燃后投入到了地窖内。然而爆炸发生后，他看着这些和自己生活多年的乡邻们一夜之间死无全尸，马红清心里充满了恐惧。他也后悔不该一念之差犯下如此滔天罪行，更不敢面对自己所做的一切。于是他在7月16日上午逃离了马房村。逃亡的日子并不好过，他每天提心吊胆，夜不能寐。一闭上眼睛，马房东的惨状便浮现在脑海。7月30日，马红清跑到了内蒙古乌海市住了2天。恐惧和悔恨使他再也无法继续承受。他买了1桶汽油准备自焚，不过还没等他动手就被警方抓获了。假如他已经自焚，也许这个案件就成了一个无头的案件。至此案件真相大白了。2011年9月23号上午，陕西省横山县召开了公开执行大会，马红清被押赴刑场执行了枪决。好了，今天的故事就分享到这里。关注奇瑞堂，关注才哥，我们下期再会。